好，欢迎来到明星秘密关。最近啊，龚俊官宣了某韩国彩妆类品牌的商务，当时商家发布的文案为欢迎龚俊成为叉叉大中华区品牌大使，一起跟龚俊来邂逅浪漫宇宙限量新品。而眼尖的网友立马就意识到龚俊啊似乎被压剔透了。按理说呢，品牌代言人大于品牌大使，并且品牌大使大于一切有前缀的大使。品牌大使四个字前面限定词越多，那么这个商务的 title 就越低。也就是说，中华区大使就是说明龚俊是除了中华区地方都不算是龚俊的代言，而且品牌大使才是整个品牌都是在全世界代言。而这次压剔透的人呢，竟然是 UNI 的前成员陈友维，就是那个在演员请就位当中哭不出来的男明星。当然了，从陈友维如今作为一个网剧男演员，他的商业价值肯定是没有龚俊高的，但商家却只给了龚俊一个大中华地区的代言，真的是有点说不过去了。不禁想问，商家的市场调研哪里找来的？为什么明明龚俊的商业价值如此之高，剔透却还是追不过一个小小的男演员？对此呢，很多粉丝都表示，在很多实际行动当中呢，表达着对这个龚俊代言的不满。比如有粉丝表示，这次不会买龚俊的代言商品，因为首先这个牌子是韩国货，而且是韩国内地都有很多假货，明洞还卖给内地游客假货。第二就是因为商家给的 title 还没有陈友维高，给龚俊的 title 太低，金主自己掂量不清，最后就是该商家的老毛病，包装品控差等等。从这里我们也可以看出，粉丝自己啊还是挺清楚的，除了龚俊本身的商业价值，明明可以取得更好的头衔，结果商家却自己给自己挖坑，把一大块金子埋没了。谁不知道龚俊代言某国产香薰品牌一个小时就售罄了，龚俊啊一定是值得更好的，而且粉丝自己也非常清楚，品控差的商品注定是没有市场的，倒不如把精力花在龚俊的其他商务上，比在这里斤斤计较好太多。如今粉丝们越来越理智的消费，正在带动整个饭圈往好的方向发展，粉丝们也并没有什么一窝蜂的哄抢，什么都买，什么都毫无节制的购入，而是会越来越理智，越来越小心翼翼。毕竟啊，这代言费已经赚到龚俊手里了，销量差不多，意思意思得了。如今啊，龚俊的很多影视资源也在试水当中，比如经常上热搜的《帝皇叔》，正在拍摄的《城市花园》，之后《我要逆风去》等等，好消息呢也是将源源不断，让我们一起期待吧。网友日前曝光呢，怀疑是龚俊新代言的广告物料，由于只是一张剪影，因此也有网友质疑是龚俊。还有粉丝表示呢，龚俊已有气泡水代言，再次合作的可能性很小，随即引发网友热议。实际上，艺人在选择代言品牌时，是要考虑自己是否已经合作过竞品品牌。在与品牌方的一次合作中呢，艺人也会被规定是在品牌合作期间不得合作其他竞品品牌，因此艺人合作竞品品牌的可能性基本上就没有了。当然，如果非要合作，那么也是无从选择了。在红极一时之前呢，龚俊也出演过不少的影视作品，但并未引起轰动，当时呢也没有任何的商业合作。凭借《山河令》一炮而红之后呢，商务资源迅速飙升，前不久刚官宣了一个车贷还是全球代言人，这个 title 可以说是他目前所有代言产品当中质量最高的，也是最好的。这说明啊，业界还是非常认可龚俊的商业价值。而这次网友曝光的产品是知名可乐品牌旗下的一款泡泡水产品，也有网友放出龚俊的对比图，觉得这张照片与龚俊非常相似。其实啊，细看也是挺相似的，不过一切还是要以官宣消息为准，物料已经外流的，那么官宣也是不远了。不仅是商业资源龚俊，影视资源也是不错。据爆料，其拍摄行程呢已经排到了明年年底，可以期待龚俊的新作品啦。